应该这个双座啊，就是假夫座，就是或者是半假夫座也可以。然后第二法的话呢，就是你这个娘叔呢坐这个灯影，就是坐灯影的时候呢，应该就是右手在上面，左手在下面，就是然后两个拇指呢接住，放在这个膝下。第三个呢，就是整个这个脊椎的话呢，就是正直啊，就不能呢就是弯弯曲曲啊，应该也并不能呢就是往这个后仰。然后第四个的话呢，就是这个颈部啊，就是、稍微就是往前俯啊，就是也不能就是往后，也不能就是左右都这个歪，就是应该往稍微呢就是往前俯。然后第五个的话呢，就是肩臂的话呢，就是后胀，就是或者说是竖胀。第六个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双目呢直视鼻尖。第七个呢，就是舌头地上上来，你要入座的时候呢，先就是在你的这个舒适的坐垫上呢做一个披露气法，然后心呢就是完全的这个放下来，稍微就是坐一会儿。就是右手的做那个金刚圈，这个右手呢就是压着这个大腿的动着的，就是那种动脉，然后压着那个大腿的梗。左手的话呢就是什么三股金刚树一呢，就是压着这个左臂以后的话呢，就是从那个右鼻孔当中呢就是出这个三次气啊，出三次气的时候呢，我们这个心里面呢就是观相啊，就是从无始以来，就是其他一切众生，尤其是尘心为主这个塑造的一切罪业的话呢，就是以那个白色的这种气体的形象呢，就是往外排出，出这个三次气。这的话呢，这个左手呢就是做那个金刚拳，也是压这个大腿的根，然后从右手呢可以说压住这个右臂，从左鼻孔当中的出三次各气，心里面观想啊，从无始以来，自他一切众生呢，就是以这贪心为主的所做的一切罪业呢，以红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全部往外排出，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双速度这个做金刚拳，压在大腿的个从两鼻孔当中啊，同时呢出这个三次勾气，出三次勾气的时候，心里面也是观想啊，就是自他一切众生从无始以来，以这个痴心为主而塑造的一切罪业呢，以黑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往外这个排出，就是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就开始念的字母啊，还有这个缘起咒啊，以诸佛菩萨的这个三金刚的这种语言呢，就是融入你的这个心啊，获得这种价值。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热热乐乐哦嘎坎嘎坎啊咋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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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咋嘎坎嘎坎啊咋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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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咋Yang bada ma khamana soha Om ye dama hita chabava hitan tekhen tathangato Haya ande tekhen chayo nuroda Yang bada ma khamana soha然后呢，就是为呢，就是你以天边无际的一切众生，让他们获得圆满正等具足的果位，让真正的这个菩提心呢，就是发起来。
南无那是南无观世喇嘛耶当观主所南无当即求当把佛根登拉达当主持给别将僧者南无那是南无观世喇嘛耶当观主所南无当即求当把佛根登拉达当主持给别将僧者南无那是南无观世喇嘛耶当观主所南无大当主持给别家僧者大当大义僧者那么一念当即应罢了应不了西方当年的将尊重的僧者中大当大义僧者那么一念当即应罢了应不了西方当年的将尊重的僧者中大当大义僧者那么一念当即在自己的这个前面的这个上面虚空当中啊，就是大概一尺高的地方呢，应该就是个前板这个莲花上面呢，就是这个狮子宝座上，将自己的这个上师呢，就是观想，在这个上师面前的话呢，你就这个一心一意的开始祈祷，就心里面像就是就是十方诸佛菩萨的智慧众体啊，根本上师如意宝，您一定要垂念我，加持我。让我的这个信融入佛法，让我的这个修行佛法呢，就是圆满成果，所有的迷乱分别心呢，就是全部迁出，获得这个无常的证悟。这些境界呢，像上师一样，就一定要在我的这个消息当中呢，让这个升起来。然后呢，就是以无比的这个恭敬心呢，就是一直这样这个祈祷，要求就是念那个上师的这个祈祷文呢，一般来讲念21遍，就是你非常强烈的这个信心来合掌，就是。前面就是观想上师，就是在他面前一直这样念。我们先说在这面前跟词，然后对接成那边来嘛。你们本座将老所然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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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念完的衣服的话呢，就上师呢，就是融入这个光啊，光呢就是融入了自己的这个身体，然后上师的这种智慧和自己的这个心呢，就是变成这个无二无别，然后在这样的这个境界当中呢，就是安住，不跟随这个一切的分别念，也不执着现在的这种心识，也不呢就是引起就是未来的各种这个一些这个分别的事情呢，就是什么都不执着，就这样的境界当中呢，安住就是。那么今天所讲的内容呢，就是说，我们始终都要注意这个烦恼呢，就是不能作为自己的这个所依啊，就不能这个亲近烦恼，就讲这个道理。无时相续地，涅槃未隐，若久住卧行，神识正无局。他这里就是说，我们这个烦恼的话呢，就无始以来就加害我们。那么一切祸害的根源呢，就是烦恼。这样的烦恼如果长期住在我的心当中的话呢，那么我在生死轮回当中怎么会是有快乐呢？就根本不可能有快乐的这个机会啊，就是主要讲这个道理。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大家也应该清楚，我们前面呢第一宣说了在这个无边无际的轮回当中，烦恼呢不断的连续不断的加害我们，让我们呢就是增加就是无数的这种痛苦。所谓的烦恼，它
除了害我们以外，没有其他的工作，没有其他的事情。就是对三界当中的所有的众生来说呢，都会受到这个烦恼的威胁，烦恼的这个折磨和一些烦恼的攻击。这样以后呢，我们要深深的认识到，这个烦恼呢，就是对我们的这个害处是不是一天两天，不是一两两年，也并不是是一生一世啊，这是非常这个长的这种时间当中呢，就是危害给我们，就是这一点我们要搞清楚。第二一个呢，就是说烦恼就是当危害我们的时候呢，这种这个方式啊，就跟这个其他的人和这个危害呢就不相同的就是它对我们的这个危害性是最大的。佛陀呢在佛经当中也是说了，时间的原底呢并不是大的仇恨原底，而所谓的烦恼呢，就是我们是最大的这个怨恨者，也就是叫做是那个最大的这个祸树啊，就是最可怕的这个敌人。那么时间的也就是说这样的烦恼就是对我们怎么样加害呢？我们大家都知道，因为有了这个烦恼呢，贪心、嗔心、痴心，有了这种烦恼以后呢，我们就是不断是在轮回当中是造恶业，造了恶业以后呢，终身不得不感受三界轮回的痛苦，尤其是三恶趣的这种地狱恶鬼旁生的就极其难忍的这个痛苦。同时，我们其实在人间的时候也是遇到了一些地水火风啊，以及这个疾病等等的这个痛苦，所以这些所有的痛苦，所有的轮回当中的一些这个困苦的来源呢，就是全部就是是烦恼。所以我们三界轮回当中呢，唯一的这种一切这个痛苦的根源，一切祸害的这个根源，一切这个凶恶的这个根源呢，全部都是不离开这个烦恼。所以我们首先呢，就是从这个时间的角度也好，或者是对我们的这个危害的这种严重性的角度来讲，一定要就清楚地认识到，所有的烦恼并不是我们自己这个情形的。
这个烦恼呢，就是在这个生活当中就是不能就是抑制的，因为如果我们长期抑制的话呢，那这个烦恼对我们带来的这个危害啊，就是不是一般的。时间的敌人给我们带来危害的话呢，那么就是这个时间也是非常短，而且呢，这个程度啊，就这个不是特别的这个严重。神之老与子无，敌于贵子属。若解助我性，安乐何能有？他这里就是说，这个生死呢，指的是轮回的意思。在这个生死的这个牢狱当中啊，就是生死的牢狱当中呢，所谓的烦恼呢，当做这个生死的这个牢狱的狱卒啊，就是他的这个监管，就是他的这个看守者。然后这种这个烦恼呢，就是成了这个生死监狱的这个狱卒，而且这个狱卒呢也成了这个地狱当中的就迫害我们的加害我们的这个刽子手啊，就是这个凶手。如果这样的烦恼居住在我们心间的话呢，那在这个生死轮回当中，在这个三界世间当中呢，我怎么会是获得一这个快乐呢？就绝对不可能有的。因此从中可以了知道这个烦恼呢，就是与真正的这个业主，这种这个烦恼的这种监狱狱卒呢，就是一直把我们就是不但是在这里就是受这个轮回的痛苦，而且轮回当中也最可怕的这个地狱里面，就是他就交给这个地狱的这个刽子手。为什么这么讲呢？因为我们众生的这个业力现前，迷乱的这个性的现前呢，实际上现在地狱里面的就是各种各样的一些恶鬼啊、乌鸦啊，还有一些各种动物形象的这些地狱阎罗族呢，全部是我们这个自性不清净的烦恼的一种自相形象啊，就是自己的这种烦恼形象。那么这些呢，就是全部都变成这个地狱的这些众生，所以我们烦恼生长的这些众生的话呢，就是自然而然就是堕入这个地狱当中，然后呢，就是原来自己的这种烦恼呢，就是变成就是各种形象的地狱的这个业主呢，他们拿出非常可怕的兵器，始终呢就是以各种刑法呢就是加害我，一直呢就是砍断啊、杀害啊等等，以这样来就是进行折磨。那么这些现象的话呢，应该说是我们全部是自己的性的一种，怎么说啊，就是性的一种这个现象，就是一气哭出呢，就是自己现象。这样的烦恼狱卒，烦恼这个监狱卒呢，就是现在就是长期的是住在我们心中，也可以说是跟我们的这个习气呢，就是以无二无别的方式来一直呢就是看守着我们，一直呢就是惯着我们。如果我们没有认识到它的这个危害性，没有呢就是了解到它的这种这个可怕的这个行为啊，这样以后的话呢，我们就前面所讲的那样，就是经常呢就是睡生烦恼，经常当他是个生气烦恼的时候呢，就根本不知道就是这个是自己的最大的敌人了、那样的话呢，那么就是我在这个轮回当中也好，就是在这个任何一个地方呢，就是不会有永远的这个快乐。
现在呢，我们要端出烦恼，应该要升起一个强烈的这种娱乐性，这个分三个方面来进行限缩。首先呢，我们这个披上断烦恼的这个盔甲，然后呢，就是千万不要以痛苦而生厌烦心，最后呢，就是坚持不懈的对这个烦恼呢，就是进行剥夺，就是分三个方面来进行限缩。首先第一个问题，在宗祠当中这样说的：来之无未能，勤灭次火敌，行无次一神，不应设境因。那么下面呢，我们既然已经知道了，就是烦恼对我们的这个如实的这个危害，就是知道了这个过患之后呢，就是应该通过这个详详细细的分析呢，就自己发一种誓言。比如说我们看见有一个非常可怕的敌人的话呢，我们有些人呢就心里面想啊，这个敌人是对我来说是坏，什么就害我的这种这个次数是相当多的，我现在呢一定要想尽办法，就是把这个敌人呢就是消灭掉，就是有这样的这个想法。同样的道理，我们首先呢就是依靠常识的教研，依靠论点的这种这个窍诀，依靠自己的智慧的分析呢，这种真正认识到这个烦恼呢，确实在生死轮回的这个生涯当中，对我来讲呢，就是带来的这种麻烦，带来的这种痛苦呢，无法这个言说的。如果我再这样这个一直下去，再这样就是睡着下去的话，那就是对我的这个前途是不利的，对我的命运呢不会有好处。因此，我一定要从这个现在开始，一定要重新做人。就是每一个有智慧的人来讲，是对自己的前面，对自己的这种前途呢，不会不考虑的，就是会这样想的。那么，当你这样想的时候呢，以什么样的方式来就是对治烦恼呢？大家也应该清楚，我们自己这样想，乃至无为能勤灭这个烦恼地啊，就是我这个没有在自相续当中的烦恼，就是断除之前呢，就是我没有断除所有的这些贪嗔痴的根源呢，就没有断除之前呢，就我呢，就是这个一辈子当中，或者是有生之年当中，乃至生生世世当中的话呢，那我的这个境界呢，就是不能这个舍弃的就是自己心里面呢，从这个心坎深处，应该有个非常坚定的这种这个决心就什么样的决心呢？我要努力就不努力的话呢，就是像这样的这种烦恼大地呢，一般来讲是并不是很容易这个摧毁的。但是它唯一的办法是什么呢？就是我们首先是这个观空性无我的智慧。所谓的无我的智慧呢，就是根除烦恼的就是最根本的办法。因此呢，我们要依靠这个大乘的这些论点呢，就是这个一直就是最殊胜最有这个说服力的这种智慧就是智慧。那么这些智慧呢，可以自相续当中升起了这个解脱的这种这个顶解，然后呢逐渐就是烦恼的这个根本和它的种子呢，就是说回来，就是一生呢，就是它不能就是继续延长下去，这就是我们传承上圣门的这个教养。
他为以他为小孩长期嗔恼性，是故为米必装饰不成名。他这里呢，就是用一个比喻的方式来说明上面所讲的内容。我们为什么要进京呢？一定要这个进京。实际上的一些小小的事情，意义不太大的有些仇恨的话呢，他也要就是报出不可，就是一定要就是报复这个报这个仇恨。那么我们烦恼对我们的这个危害呢，前面所讲的那样，如是的严重，为什么是就是不报出呢？就是前往不能，就是秀人辱啊，或者是以其他的这个理由来放下进京。 比如说我们这个时间当中的话呢，就是暂时别人这个造成的一些这个微不足道啊，或者是就是不足挂齿的一些小小的这种事情呢，就是对你毁谤啊，或者是制造你的这制造一些违缘呢、抢夺了你的这种财产呢、啊、等等，就是加害你的一些小小的这种仇恨的话呢，很多人呢就是根本就是不服气的。实际上呢，这些这个敌人呢、啊，就是你所谓的这个怨恨的敌人的话，就像我们前面所讲的那样，就是也不是特别的这个严重，就这种危害性是不是很严重？为什么这么讲呢？ 佛经当中也是有了所谓的这种这个情缘呢，就是不灵的啊，就是就像秦永书里面讲的一样，就是有时候呢就是称这个父亲啊、称母亲啊、儿子啊、亲就是四孙啊等等，就是这个轮回的这个扭转当中的话呢，就是我们都今天我当过这个仇人，明天呢当过情人，就是这样。以前《三世如意宝》那个有一个道格里面呢也是这样说的，说这个上半生的那个。 仇恨的敌人呢，就是就变成这个现在的这个密友。现在呢，就是对自己非常这个关爱的这种亲友呢，就是很有可能就是过一段时间呢，就是变成就是杀害自己的这种仇人。就是所以，事件的这个起源呢，就是没有什么可信的，没有什么可靠的，就无有意义当中不应该我们升起贪心和嗔心，就是大概有这个意思的这种教言。 因此，事件的这些敌人的话呢，人们都是认为是哎，他害了我，我一定要就是对他如何如何，就是这样说的。实际上，你真的有这种胆量啊，真的有这样的这种这个报仇的心的话呢，那么所谓的这个烦恼呢，就是无视以来到现在呢，就是不断的已经这个侵害我，不断的已经这个制造我的这个危缘。他呢，事件当中一切这个祸害的根源，一切呢就是制造在就是创造在就是祸害的这个制造者和创造者。所以，我们如果真的有一个。
抱负的心呢、啊，或者你作为一个真正的这个顶天立地的一些修行人啊，大丈夫啊，那这样的话呢，对这个不共戴天的真正的这个怨什么这个怨恨烦恼的敌人呢、啊，你应该对他就是进行就是付出，就进行呢就是对他这个加害。所以在这里呢就是说我们实践的一些装饰的话呢，那么就是真正是没有灭除烦恼之前呢，就是没有这个消灭这种烦恼的大敌之前，我们作为一个修行人呢，应该所思一步成念，应该呢就是废寝忘食，不断的这个一直人去努力学习就是这种精进呢，就是永远也不能这个设计，因为我们佛法呢就是依靠精进，其实这个精进呢也是依靠自己的心的一种力量，因此呢非常希望就是不要这个设计精进，就是我们在一生当中呢应该就是发这种愿，就是最好是我一生当中呢就是获得这个成就，如果一生当中没有获得成就的话，那就是不堕入，散回去也是可以的，在相续当中的菩提心呢永远也是不设计，我这个有生之年当中来自生生世世呢，我发愿就是不设计菩提心，我知道在佛学习佛法当中所谓的这个菩提心呢就是占重要的位置，如果没有菩提心的话呢，那么就是说什么都不可能这个成功的，就是有了这句话的话呢，我相信你的一生的一种修行呢应该是有了方向，就是有了这个安全感，所以大家呢在人认真真的就是不要这个设计精进。Om Bandhangara Banasadardham